大家好久不见，最近该养收获了，大头只留了10窝。今天我们来讲解的是这一窝一大头，在我手上已经待了11个月，它们的发展状态呢一直比较堪忧，之前死到了估计就40来公估加4只兵蚁吧。它们也是最近3个月才开始重新发力的，恢复到了200公的时候，我给它们换到了一个比较小的试管巢里面，20口径的吧。然后它们的发展终于顺畅起来了，不像之前死气沉沉，喂什么东西都不吃。你看现在一卵已经铺了1个试管，晚点的话会给它们扩展。